同学们好，我是上海交大高金的陈新老师。今天呢，我就来跟大家聊一下元宇宙到底是什么，为什么这些互联网和科技的巨头啊都在转型元宇宙业务，以及有哪些坑大家可能需要去避开。今天呢，我们邀请到了小九啊，一起来体验一下这个 VR。陈老师好，大家好，谢谢陈老师邀请我来玩玩这个元宇宙。像咱们借这个元宇宙的概念，我们也学习一下。陈老师之前玩过吗？我从来没玩过啊。是怎么样的感觉呢？咱们今天去了就知道。好的，那咱们走吧。好。元宇宙呢，来自英文的 metaverse。Meta 在希腊的词根里面表示超越， Verse 呢是代表宇宙，合起来的意思呢就是超越现实世界而存在的虚拟宇宙。这个名词听起来十分的抽象，但是简单的来理解的话呢，元宇宙其实就是通过 VR AR 设备来进入一个虚拟世界，大家可以在这个世界里面购物、健身、游戏、社交和办公这些绝大多数现实世界可以完成的事情。我的理解呢就是互联网的升级版，说到底也就是把目前在手机上网体验的两D空间变成了 VR AR 设备上的三维立体空间。咱们到了环球港啊，然后我们待会来看看这里的 VR 有什么不一样。就这个吗？现在还有品类还蛮多的，还有科普教育、恐怖冒险，其实就是游戏嘛。以前打游戏只有手和眼睛，现在是一个全身心的一个游戏了，就是模拟真实的运动的这种虚拟游戏，我觉得就对人身体可能还好。但我觉得这种是不是就很难火起来了，因为大家就是想要坐着不动的。我现在要和陈老师玩一个射击类的游戏，然后要和陈老师合作，陈老师打远处的，我打近处的。觉得还是没有那么身临其境啊。对，仿真性的技术不是很好。对对对，比原来一般的要好玩。这个和元宇宙其实还差得蛮大的，技术方面差得蛮大。它这个是游戏嘛，但是它的仿真性还没有达到那么好想象的那个地步，对吧？对，有一点遗憾啊，觉得好像不及我对元宇宙的初级印象。像我们年纪大一点嘛，玩完之后感觉兴趣不错。我和陈老师年纪已经老了，已经 get 不到这个。你还年轻，你还年轻。年目前元宇宙概念股里面，全世界最火的就是 Roblox 了，因为这家公司具备的要素呢都非常接近元宇宙，所以今年年初在美国上市的时候，市值就达到300多亿美元，被资本市场热捧。Roblox 最大的特点呢，就是这家公司自己不直接从事制作游戏的业务，而是提供一个游戏开发的工具和平台。为了增强用户的沉浸感啊，他们的平台是支持 VR 设备的。开发者呢，在平台上可以自由去创作各种 3D 的游戏。用户既可以是玩家，玩别人开发的游戏，也可以是创作者，在社区里面自己开发游戏给别人去玩。在 Roblox 里面，大多数的用户现在都是青少年，每一个人呢都有自己的虚拟身份去进行社交，比如说他们可以去扮演家长或者孩子，可以模拟在披萨店打工等等。玩家可以去花钱充值来获得 Robux 的虚拟货币，在各种游戏的场景里面用来购买好看的道具或者是服装装扮自己。玩家支付虚拟货币给游戏的开发者，而开发者呢再跟 Robux 的平台去进行兑换，兑换成现实世界当中的货币。目前这家平台上面有接近100万的开发者啊，在里面辛勤的工作。现在的这个模式里面做元宇宙，我觉得最主要还是说通过发虚拟货币，它就光明正大了，对吧？原来虚拟货币在中国，比如说大家还要喊打喊杀的，对不对？说你搞虚拟货币是违法行为，那这个一样是违法行为啊，对不对？说到虚拟货币，大家最熟悉的就是比特币了。比特币并没有跟某一个特定的平台去绑定，而是成为了一个广泛接受的虚拟货币。但是大家知道对比特币这样的虚拟货币最强的需求是什么呢？洗钱。虚拟货币可以去规避正常货币体系里面对现金流动的监管，但是央行也指出，所谓的虚拟货币本质上是一种未经批准
非法公开融资的行为。今后有了元宇宙游戏，自然而然就会有支付和洗钱的需求。每一个元宇宙平台最想做的事情就是发行类似的区块链虚拟货币，这可是一个一本万利的生意啊！在元宇宙里面买一个虚拟物品，在高价去卖出，就可以实现收入的合法化，目前也不用交税。而这个需求呢，又催生了一个新的概念，叫做 NFT， 全称是叫非同质化代币，指的是图片啊、视频啊这一类的数字资产的一种加密货币令牌，可以买卖。 NFT 呢，具有唯一的不可分拆的特性，在元宇宙概念里面成为交易数字资产里面的最好的一个方法。数字的艺术品、收藏品、版权、音乐、游戏这些东西啊，都可以去 NFT。 NFT 是吧？ NFT 就是说，你比如说我 拍个照片，我把它 NFT 一下变成独一无二的。对，这个概念我觉得也很假的啊，因为你啥东西不是独一无二的，我随便拿个椅子也是独一无二的呀，我也可以给它标一个独一无二的标号呀，所有的个体都是独一无二的。但关键是说你这个东西未来能不能产生价值。2021年3月，有一幅数字画作所有权的 NFT 呢，在佳士得拍卖行拍出了6900多万美元的价格，震惊了艺术圈，这个市场一下子就火了起来。但是这样的数字资产的价值啊，是相当难以捉摸的，不是行内的人根本不懂里面的逻辑，所以我建议普通人还是不要去参与这个市场，不然买了以后砸在手里的概率是非常高的。所以买彩票被称为穷人税啊，对对 对, 对吧，是的。你买 NFT 呢，如果说你新型穷人税，新型穷人税，那如果国家不去限制，如果国家不限制这个虚拟资产的这种买卖，到处去推广卖他的这些 NFT 资产，最后就会变成了新型穷人税。对，但是我相信在中国不会让这些虚拟的平台公司去这样收割老百姓的，对吧？可能在美国会的，在我们中国应该不会的。而且元宇宙这个概念呢，还催生了非常多的诈骗。前几天呢，中央电视台还来采访我，讨论近期出现利用区块链游戏去诈骗的现象。一些游戏公司骗取老百姓先把钱转去兑换USDT 这样与美元挂钩的虚拟货币，说以后每个月能给100%的回报，但是如果他不给了，你都没有办法去追踪这些转出去的钱，即使是他给你的是虚拟货币，也是劣质游戏公司创造的一文不值的币，转身价格可能就会跌下来，又有什么意义呢？元宇宙这个概念看起来十分花里胡哨，但是说到底呢，这个概念玩的还是流量。以最近大热的虚拟地产为例，虚拟游戏平台 Sandbox 上面的一块虚拟土地卖出了430万美元的价格，这个价格比一般现实生活中的房价都要贵了。最近连林俊杰都花了78万去买元宇宙里面的虚拟土地。在现实社会中啊，房子为什么有价值我们都懂，那么元宇宙的房地产凭什么那么贵呢？其实我们用现在的互联网思维就很容易去理解了。元宇宙平台公司如果能够吸引到大量的用户过来，这里面形成了生态，买的房子呢，实际上就是流量的入口或者广告位，今后能够去卖 NFT 这些虚拟产品，能够为拥有者带来未来的收益，因此它才具有相应的价值。但是在现实世界当中啊，地方政府通过土地财政还需要去大量修建基础设施，而在虚拟世界当中啊，土地可以无限供给，成本也非常低。所以虚拟房地产的价值关键还是在流量上面。以我的理解，就像是现在互联网平台公司的主页广告位，大家愿意高价去买元宇宙的房地产，其实就是觉得今后这些平台的流量会快速增加，但是现在的硬件技术是否会快速成熟到可以吸引大家去参与的地步，同学们可能需要去进行一个理性的评估。以前美国有一个虚拟世界游戏啊，叫做 Second Life， 曾经发行过一个叫灵灯币的虚拟货币，大家在里面可以炒房地产，可以卖东西，甚至是开银行。但是到了后来，大家不去了，流量没有了，里面的虚拟地产也就没有了那么高的价值。那么现在问题又来了，谁又能够为虚拟世界提供流量呢？不就是现在的这些互联网的巨头吗？美国呢，我们知道有 Facebook， 有 Twitter， 国内呢是腾讯、阿里、字节跳动和百度。但是平台的流量也不是永恒的，以前电商里面阿里的流量最多，后来流量逐渐向拼多多，再又向快手、抖音这些平台转移。社交媒体属性的平台具有更强的粘性，就可以去把流量变现，以前靠广告，后来发现游戏也挺好变现，像 Facebook
也就是现在的 Meta 先是推出了自己的天平币，12月份呢又宣布要把天平币的名称去改成 Diem， 在拉丁语里面的意思呢就是日，说是要锚定美元。有了元宇宙平台对虚拟世界的掌控，就有了流量。 Meta 赚钱不光可以做广告，还可以通过发行虚拟货币和卖 NFT 来进行变现，日子就会滋润多了。自古以来啊，人类都想找到一个有别于苦难现实的世界，在这个世界里面啊，人们是健康的、自信的、富足的和温暖的，于是呢就有了宗教。元宇宙能给大家带来这些吗？我们人类是无法脱离肉体存在的，元宇宙世界和现实世界的交互才是其存在价值的基础。我相信啊，元宇宙作为人类技术进步的一种体现，未来将会给大家的生活带来非常大的改变，也会催生相当多的新兴产业，给我们带来获利丰厚的投资机会。但是有光的地方就会有黑暗，就像是有了互联网之后啊，电信诈骗变得比以前多多了。有了元宇宙和虚拟货币，这样的诈骗还会更多更隐蔽，所以大家需要学会怎么去辨别。对于大多数人，人类社会存在的真相是什么？同学们可以说一下自己的观点。在《黑客帝国》的电影里面，主人公尼尔发现他自己只是生活在数码矩阵里面的一串程序，他的肉体呢不过是为机器母体控制提供生物电能的一节电池。 Roblox 里面的开发者在为平台创造的收入里面啊，可以大概拿到 35% 的分成比例。2020年开发者拿到的分成收入啊，超过 2.5 亿美元，有上千名赚的收入呢是超过了1万美元，有250名赚的收入啊超过了10万美元。大家觉得这个收入多不多？但是啊，到了21年的11月份， Roblox 的市值啊最高涨到800多亿美元。大家看懂了吧？这个游戏主要是为资本和实际控制这个平台的人在创造价值，这些玩家开发者和黑客帝国里面的人肉电池并没有太本质的区别。因此一方面大家要理性判断元宇宙的发展趋势，目前的硬件技术是否已经成熟，多长时间能够形成一个生态。另一方面呢，不要对元宇宙有过高的期望，元宇宙并不会改变我们人类社会的本质。我是上海交大高金的陈新老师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